哇，秋天好凉爽啊，好舒服。今天过来赶海了，看这下面全是嘎了皮。没看到有用的东西，都是皮。哇，这有东西。哎，你看这，哇，还不小呢这个。等我看。呀，这个小滩上也有水母呀，都已经化掉了啊！这就是化掉的水母，给大家看一下。这个小小的洞，透明的球是啥东西？我一直搞不懂这是什么东西，好好玩啊！还很多呢，你看这还有个，这边滩上全是这个东西。好，我们找点有用的啊，这东西看看就行了。走。我趟手过来，看到一片这个东西，忍不住抓一手啊，看里边啥东西，全是寄居蟹。哇，还动了，这么多啊，好东西了，爬出来了，没特别大的，这东西挺好吃的啊，只有一个大夹子，肉还行。但是就是敲碎它比较麻烦，水有点浑啊，看不清楚，可以掏一下。这全都是，这样小的就不是，它到时候大了就换窝了。这一片全是这个东西，哇，好恶心！走，去别的地方看看。大家猜这是螺还是什么东西？我刚才看它动了，果然是里边有东西。跑这么快干嘛？就是没工具敲不碎它啊！到时候想敲碎给大家看看这个大的寄居蟹，可有意思了，一会儿变异了一样。出来吧。扯断了，但这东西扯断它一点也不心痛啊，扯断一点都不心痛。你看太坏了啊，经常吃螺，它自己没地方住啊，去抢占别人的家，好讨厌的。看看能不能活，应该能活掉，生命力好旺盛的。哎，这个地方地形也被改变掉了，你看，变成这种泥滩了，变成泥滩了。看下面还有好多寄居蟹啊，好多呀！下面有货吗？没货了，怪不得这个滩上没多少海鲜了啊，都被这个寄居蟹吃掉了。这寄居蟹是群居的啊，还会繁殖呢，这东西好讨厌这东西，这肯定还大。哎，一看这个东西就讨厌，就知道这边滩上没多少东西了。走，换个地方看。这有啥？文杆，小啊，小文杆，不是大文杆了。小文杆不要。这有个螃蟹，很小的石头蟹啊，掉一个夹子了，放这里。有窝沙吗？不有窝沙的，好笨的螃蟹。我去，这是啥呀？这是水母啊！你看这轮廓，这一个大水母，大水母的一角啊，哇，好大，被冲的碎掉了，这东西，哼，挺好玩的，真棒啊！你看小水母，这又是什么？老以为是海螺，其实不是，人工的吧？刚看这里边有东西，哎呀，看，怪不得都没多少货了，原来是在这里边藏着了啊！好大的石头蟹，
这个可以要啊，收了这个，看还有没有。哇，这青颜色的金爪，它是刚出生的金爪，好新鲜的，没有很大的这里。等它们都长大之后就行了，再过来抓就行了。好，先不说了啊，天也不早了，都已经黑天了，潮也涨上来了，我们要准备回去了。你看涨潮速度太快了啊，肉眼速度在流水啊。好，不说了，拜拜。